英国混血女孩第一次喝中国汤药，可以，你不错。英国的药是甜，但是它不治病。医生说奥利咳嗽吃这个药可以清热利咽解毒止咳。好，马上好，一天2次。奥利调饼调姜炫个甜底，以防月太苦。山楂，快，这样。奥利宝贝怎么一直喝不完？哎呀，我都要吐了。为什么放了这么大的水？呀，我忘了，我想说你这3包啊，喝到最后终于适应了。可是姥姥说还要再喝3天。烦死了！